下面呢，我们来学习本书的第二十章，在线考试系统数据库设计。那么，学习数据库的目的，除了管理数据之外，就是进行数据库的设计。那么，在本章当中呢，将带领读者完成一个在线考试系统数据库的设计。那么，我们看一下本章我们要学习的内容：在线考试系统的需求，模块设计。那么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在线考试系统的需求。那么什么是需求分析呢？所谓需求分析，就是指分析软件用户的需求是什么。现实生活不管做什么，肯定需要一个理由。那么需求分析就是我们做软件的一个理由，它可以告诉我们客户为什么要做这个软件，以及客户想要把这个软件做成什么样的。当然，做软件呢是不可以闭门造车的。如果我们花费了大量的人力、物力和财力的话，开发出来的软件却不是客户需要的，那么我们这些所做的工都是徒劳的。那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需求分析就是重要的。下面呢，我们就对在线考试系统进行整体的一个需求分析。开发这个在线考试系统的目的，就是为了方便老师和学生，为老师和学生呢提供一个平台，利用这个系统，老师可以足不出户的为学生制定要考核的内容，而学生呢也可以利用这个系统的题目检测自己的知识，这样呢不仅方便了学生，也方便了这个老师。既然是考试系统，那么就有一方出题和一方做题。那么系统中呢，要求老师出题和判卷，而学生呢只可以答卷和提问。在这两类对象当中，还有其他的对象，那么就是管理者。那么这个管理者，他可以协调整个考试的过程，例如安排测试的时间，指定出题教师，以及指定判卷的教师等等。那么作为一个系统，还需要有一个权限管理者，它可以维护系统的基础信息，比如说在我们数据库里面增加老师、学生或者是这个管理者。那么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系统的这个架构图。那么这边呢是学生通过这个网络可以访问我们这个学校当中的这个在线考试系统。那么在这个右边呢，会出现两种用户，一个是管理者，一个就是老师。那么这个呢，就是系统架构图。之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与我们这个系统有关的流程。那么开始可以指定教师，让教师进行出题，考题下发，学生就可以答题了。答完题之后呢，可以提交考题。完了，教师进行判卷之后统计成绩，那么这是整个的一个流程。那么接着呢，我们往下看模块的设计。这里面主要包括模块的分类、数据库总体结构、数据库表结构以及建表的脚本。那么建表的脚本呢，我们在这里面就不说了哈。然后我们看一下模块的分类。在整个的考试系统当中，一共分为这样几个模块：用户权限管理模块、出题模块、考试模块、考试管理模块、判卷模块、教学管理模块以及基本信息模块。那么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用户权限管理模块。这个模块呢，主要是针对已有的用户，由于每个用户的职责是不同的，那么允许他们所做的操作也不相同。在这个模块当中呢，可以利用角色来给我们用户分配权限，用户拥有什么角色，那么他就能做哪些操作，其他的操作呢就是不允许的。第二个呢，出题模块。这个模块呢只允许出题老师登录，那么老师呢可以根据实际的教学计划进行试卷的编写。那么这里面呢，对于选择题和判断题
可以利用系统提供的模板来完成。第三个，考试模块，学生登录成功之后进行信息验证，符合考试资格，这才可以看到考试的信息。这个时候呢是不能答卷的，当倒计时指定时间方可答卷。当考试剩余15分钟时，系统会提示我们考生剩余的时间。那么交卷呢又分为了人工交卷和系统自动的提交。第四个模块就是我们考试管理模块。那么教学管理人员和老师可以使用这个模块的功能，利用这个模块呢可以管理考试试卷和学生提交的试卷，并提供我们现场的在线咨询的功能。第五个是判卷模块，那么判卷老师可以登录然后进行判卷。第六个教学管理模块，教学管理者可以操作这个模块。那么在这个模块当中可以指定试卷的出题教师、考试时间和判卷教师，列出考试安排的明细信息。那么最后一个模块呢就是我们基本信息模块。那么在这个里面呢主要包括了用户基本信息，用户主要是指的所有的用户以及各种的字典表，这就是基本信息模块。然后我们看一下数据库的一个总体结构，在这里面呢我们这个考试系统里面我们一共用到了16张表，那么分别是用户信息表、角色表、资源表、用户角色表、角色资源表、教师表、教务人员表、职务表、学生表、课程表、课程类型表、学生选课关系表、考试表、试卷表、学生答卷表、考试批卷关系表，这样16张表。那么首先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用户信息表。那么在用户信息表里面呢我们主要存放这样几个信息就可以了，包括一个 ID 呢要给它设成是主键，之后有用户名、密码、身份、用户的状态是正常的还是禁用的。那每张表呢最好我们都加一列是一个备注哈。那么角色表里面呢只有两列，一列呢是角色的 ID， 它是一个组件，然后角色的名称。第三个呢是资源表，资源表是干什么的呢？它主要是定义系统当中所有的资源，也就是 URL， 可以为我们角色指定拥有的 URL 操作。那么在这个里面呢资源表里面有三个字段，那么分别是资源表的 ID 用一个组件，然后呢有资源的名称以及 URL 地址。那么用户角色表，那么 User ID 表示的是来自于我们用户信息表中的组件。那么还有一个角色的 ID， 那么它呢是来自于我们这个角色信息表中的这个角色 ID。 那么角色资源表，那么是角色的 ID 是来源于我们角色信息表当中的，那么资源信息表的 ID 那么是来源于我们资源信息表的这个 ID 的，这样又构成了一张表。那么教师信息表呢主要教师的编号、姓名以及他的职务，最后呢也有一个备注的选项。教务人员表，那么也是教务人员的编号，也把它设成主件，然后教务人员的姓名还有他的职务备注。再有呢就是职务表，职务表呢有个职务的 ID 把它设成主件，之后呢有一个职务的名称以及一个备注。学生表有学生的学号，学号呢作为我们学生表当中的组件，然后学生的姓名、年级、班级名称。课程表里面有课程编号作为课程表的一个组件，然后就是课程的名称和类型。那说到类型之后呢我们就创建了一个课程类型表。在课程类型表里面呢
我们写了课程类型的编号，那么课程类型编号呢，就做我们课程类型表的一个组件，然后课程类型的名称，这就是我们学生选课关系表。那么在这里面呢，有学生的学号是组件，那么课程的 ID、课程的编号呢，就来自于我们上面的课程信息表，还有呢，我们选课的学期。下面呢就是这个考试表，考试表呢把考试 ID 作为组件，然后有开考的时间和结束考试的时间，课程的 ID、出卷老师的 ID， 就是和是哪个老师出的卷子，它的编号，这就是哪学期的考试哈。试卷表，这个里面呢有考试试卷的 ID， 我们把它作为一个组件，然后呢有考试的 ID。课程的 ID、出卷人、卷号、考试的时间、总分是多少、出卷的状态，以及试卷存放的地址。之后是我们学生的一个答卷表，在答卷表上呢有一个学生答卷的 ID，作为我们学生答卷表的组件，有学生的 ID、考试 ID、学生得分、是否有效、交卷的时间是什么时候、是否交卷。答卷的地址，最后呢是考试批卷关系表，在这个里面呢，有一个 ID 作为一个主件，之后呢还有考试试卷的 ID 以及判卷试卷，判我们卷子老师的 ID，那么试卷当中的大题号，一共就这样四个字段。那么这些呢，16张表就构成了我们在线考试系统。那么后面呢，我们还给出了我们建表的脚本。那么这里面呢有16张表的建表脚本，我们可以把它呢这些建表的脚本直接放在 Circle Plus 里面就可以执行，或者大家用 PR Circle Developer 这个工具把它们放在里面，也可以直接创建我们这个表。那么本章呢，用一个实例系统介绍了如何设计数据库。那么设计数据库之前，一定要有比较充分的需求分析，做到基本上了解用户的需求。设计数据库的时候，要按照模块的形式进行设计，做到业务分明，减少耦合度，使得系统更加健壮。那么设计数据库时呢，不可避免的要考虑各个表之间的关系，如果没有必要，那么设计时呢，尽量把表的主外界关系放到程序中进行处理，而不是在我们数据库中进行处理。这样的话呢，就可以在一定程度上提高我们数据库的性能了。那么以上呢，就是本章的全部内容。